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朋友们好，欢迎您收看《相机世界》栏目，我是唐丹。今天呢是由我跟张强老师一起为您讲解2017全国象棋团体锦标赛的一盘对局。那么今年的全国团体赛呢，除了团体赛的意义以外呢，还有一个第13届全运会呢群众比赛项目的这个选拔的任务，也就是说团体赛男子的前15名。和女子的前13名呢，将进军天津啊，参加这个全运会的金牌的争夺。那好，我们来先看这个对局，一边看对局的一边来聊这个赛事。本次比赛呢，应该说四川队呢可谓是大获全胜啊，男子和女子呢双双夺冠，同时呢，这也是历史上四川男队和四川女队呢首次。啊，也就是第一次夺冠，开辟了新的这个历史，应该说可喜可贺。那么四川队呢，在以这个蒋全胜、李爱东的这个带领下呢，郑维桐呢近几年呢茁壮成长，也终于推动了整体的实力，啊，包括团体呢，这一次也是有很大的收获。这盘对局呢，是由这个红方是四川成都龙翔通讯队的郑维桐特异大师对阵黑方是。湖北省棋牌管理中心队的李雪松大师，那红方采用的是飞象，然后李雪松呢采的卒三棋。李雪松呢一般走卒三棋呢，这种棋在他的对局当中呢，确实并不多见。他以往还是走视角炮啊，还有什么啊左中炮啊这样的开局的阵法呢比较多。这种走法呢，看来呢这个李大师呢是。有又备有了而一来，个新的这个准备，对，一般来讲呢，走卒三棋呢，啊，一般赵昕像他们一般都是选择，象三进五，对，国象，李雪松呢选的是马儿棋，对，直接跳编码。这招棋呢好处呢就是等于右车呢出动动作快啊，将来能够在反击速度上呢快一点，另外呢也是直接避开了红方的这个七路炮的这个锋芒。但是它也留有明显的弱点，弱点呢，就是说你本身拱的是三卒，那么起出的意义呢？是要跳正码，对，但是被红方这个炮一瞄呢，你的马就屯边了。因此从这两步棋来看呀，它本身构思呢应该是不够协调了，暂时看不出来，因为现在双方呢布局呢兵贵神速呢尽快出动纳子啊，抢占要位，这也是基本的一个原理。那它符合这个快速出子的原理，但是它阵型协调上来看呢，应该说呢，它是有所欠缺的啊。所以说这个地方呢，到底得失如何呢？还要看具体的实战的啊一些效果。那红方马八进九，红方跳边马呢是自然的，红方呢也要尽快出动这个大子，七路炮呢应该说它也达到了一定的威慑的作用。对，黑方车黑一平方二。车一平二。这个时候红方呢，这个车呢，如果直输呢，也不是说不行，但是被黑方呢先手封住以后呢，感觉呢红方呢还是子力受压了。对，实战是选择了兵九进一，先活动自己的编码。对，这步棋呢，应该说呢也是不紧不慢啊。对。你说走呢也可以，不走呢，比如说直接走车九进一呢也是可以，出动大子也是没有问题。它这个棋呢就非常像先指入对，啊，卒底炮，飞七象的那个阵对，型。那等于说红方是选择了这种后手的这种走法，等于就是说双方的这个阵型啊转化了，变成先后手倒置了。啊，本来是黑方后手棋来嬴政这个先指入的这么一种阵法，那黑方仍然采用了炮八平五，啊，对，这样换中炮。这儿呢。就等于比这个阵型原来这个兵呢是没拱，对，这这样儿，是这边是黑方是红方的一个对，棋。这儿该这方走，这会儿有出直车的，也有走横车的，啊，对，那现在等于红方多了一个边兵，应该说呢还是有一定作用。但是这个棋呢，我在看这个棋谱的时候呢，我也发现这个局面啊，就是后手棋呢是可以应战的，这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先手棋你走这个棋呢，到底有多少先手效率呢？这个也很难讲。所以说，并不是说所有的棋
都是用后手的阵型给你多一千，变成先手了你就绝对优势，是不是张丹？还需要实战去检验。你要说平衡马这种堂堂之阵的布局，对，多一步棋明显是好，但这种散手战呢，应该说呢还要根据这个双方的这个啊中局的这个拆解运用呢，来最终的确定这个棋到底怎么样。对，红方居九进一，对，那黑方也是马八进七，嗯，跳马，跳马。因为防御和进攻呢，确实呢，它的意义呢还是不太一样啊。红方走居九平六，对，红方呢当然也可以居九平四，这就是看个人的喜好啊。居九平六的好处呢，可以对左翼的阵型呢更多的策应，因为居呢，应该说是在布局阶段呢，乃至在中后局阶段呢，它都比较强的一个子力啊。嗯，是。开局阶段呢，特别要掩护一下自己的哈比较薄弱的这个环节，嗯，然后黑方走居九平八，嗯，黑方也比较自然把子弟都亮出来了。那么红方毕竟中路的欠手棋，他郑维彤呢也没有直接跳马，因为他感觉直接跳马这个马呢定型太早，嗯，他怕将来呢这个马一旦呢运不好呢，将来没有好的出路，所以红方呢是比较含蓄的呢，先补手势知识。这个地方呢黑方也不能去打兵啊，这个棋如果打兵呢就犯了一个常识性的错误。这个棋一个是红方灯是先手，另外红方将来有这么一个一桌，如果你不下啊，这个我们比较常见的思路，当然黑方这个时候还是退窝心马好一点，对，尽管落后手，这个棋大家注意啊，这是有一个战术手段啊，有个打车平高一打先补手势，补手势他退车也是，啊，退车桌，他即便没有退车这个先手，他这车就这么平一步还是要丢子，对，这个棋黑方也很痛苦，啊，正好有一个炮七平八的一个好棋，所以说红方这个补势呢看起来中兵呢是没根儿，但是黑方一般情况下也不能打啊，如果你打呢必须要先补一手势，因为这个地方呢红方这个车呢特别是平六路车的这个阵型呢大家要注意，就是多了这么一个视角桌马。实战当中呢黑方呢他走了一个车八进五，啊，对，这招棋呢是应该说是走的比较飘逸啊，对，那么雪松呢这个棋风呢应该说是比较扎实的啊，李雪松呢是来自湖北的这个选手啊，70年代中后期生人啊，他可能是77年的，如果我没记错的话，应该说他出道呢时间也比较久了。那湖北的棋手呢这个总体这个特点，你包括从刘道华啊，当然更老一辈是这个李逸庭老先生，对，李逸庭、柳大华，还有这个现在的棋手洪志、汪洋，包括这个老选手这个万耀明，还有这个李志平、李望祥，他们湖北的选手呢棋艺基本功都很扎实，对，啊，就说这个棋呢走得有板有眼。那么李雪松呢他呢在前几年呢这个象甲当中啊，刘老师啊、刘大华呀，啊，就老安排他走后手，对，所以说呢他这个练的棋艺风格呢他就偏向防守啊，所以说这个棋啊你也不能总下后手，总下后手这个棋啊单调，但是说你后手棋可能会结实，那么李雪松呢就是防守的家，最后呢大家呢这个送他一个外号叫铁布衫，对啊，他有一年打团体赛呢好像是联合了22盘棋，那个时候打满象甲就是22盘，然后他再加着前后的个人赛一些个人的比赛，据说是联合了27、28盘棋，创造了一个联合的这个记录。对，这个也是非常难得，功底太扎实了，这是别人都很难赢他，对，但是他今天他走这个车八进五呢他就改了风格了，不太符合他的，对，这个棋不是扎实，这个棋是飘逸，这个棋等于黑方呢是主动要反击，对，那长到这儿的主要作用呢明显的就是想吃兵，将来比如再把车调过来，这个三一路再拱，但是它也有不好的地方，就是红方呢可以通过这个进兵阻拦呢使这招棋的效率呢锐减，对啊，但是呢李雪松呢他有他的想法，他又进了一步车，哎，等你阻拦时他车再进一步，他想打通红方这个兵线，这个棋呢应该说从局部上来看呢黑方是吃亏的，对，黑方等于进一步再进一步让红方多拱一个兵三进一啊，多走了一招棋，
对。但是从这个整体战略的思想上来看呢，就是他也有所得，就是说等于红方现在中兵不好保。如果你马二进四呢，他可能车马平六攻你，你这个马呢，这个容易遭受攻击。对，就说一般这种走法呢，黑方是容易吃亏的。但是在今天这个很特定的这个局面下呢，应该说呢，黑方是有意啊，故意为之。所以呢，到底是好是坏呢？我们还要继续往下来分析。对，这时候红方也是走了一个炮二平三的这么一步棋啊，没有这个像这走马二进四这种正常保住中兵。对，红方的这个想法呢，是想将来对黑方七路线呢施加更大的压力。对啊，一个是炮三进四，将来马二进三，另外呢，将来还有直接兵三级去进攻的这个思路。郑惟桐呢，应该说这个最近几年的战绩还是不错哈。对，特别是在他的推动下呢，四川这个整体的实力呢，也应该说这是哈综合实力也正在进步。那么今天团体赛呢，当我看到这个报名单的时候啊，我跟我们那个队员呢，包括蒋川啊，还有金波，我们几个就聊天，我就感觉今年四川队呢，夺冠的机会呢是比较大的，因为四川队今年上场的这个四名男选手呢，一个是郑惟桐，啊，打二台的呢是吴俊强，对，打三台的呢是这个借来的棋手孟晨啊，今天在天津注册的棋手，对，第四台呢也是四川队的李少庚大师，对，所以他们这几个人呢，应该说阵容比较齐整，而且最近呢，应该说他们几个一直活跃在这个啊象甲呀个人赛当中。所以说呢，这种状态呢，保持的总体来讲还是不错。而反观其他队，你像广东队这个强队，今天以练兵为主，对，都是年轻棋手，派了两个新人上阵，像吕钦呐、许云川的这些老牌的这个啊冠军棋手呢都没有上场。对，你像上海队呢，尽管说也是强队，但是上海队呢，历来呢好像对团体赛呢，啊就是畸形的差一点，往往毕竟也是。老是拿着团体赛冠军啊，对，上海队仅次于广东队获得团体冠军，好像团体赛呢反正打得也不差，但是呢也没有特别出色，那四川队也是从来没拿过这个团体冠军啊，对，所以说冲劲儿很足，也有这个心理的原因吧，对，那我们再回到这个棋盘啊，湖北队呢这次李雪宗呢他是一改防御的风格来选择了进攻，他直接走炮二进五来准备去打这个中象，啊，这招棋呢走的还是比较凶狠的，啊，然后红方接下来呢，因为这个炮二平五这个象，你这个车只能挪开。当然，红方还有一个思路，就是说红方走稳一点啊，退一步炮，退一步炮呢，就是让自己的阵型呢完整一点。如果你打他就蹬哈，就是说你压我马，我可以车平三保住。对，这战线呢比较漫长，反正我这个边兵呢，相对稳妥一点。哎，拱起来了，在这个局部上呢，这个编码对峙上呢，红方还是便宜一点。对，如果你车吃中兵呢，我也车出进一的先手，先让自己的这个象呢不出毛病。对，以后有兵三进一的，还有炮进四的这些先手。黑方两个马比较弱，还是有一定隐患的。对，就是这个阵型呢，黑方反击的速度快，但是这两个马暂时不好投入战斗，这个也是它的一个弱点。这个地方炮七退一呢，应该说是目前当下呢最好的选择，而红方走了一个车六进三，啊，感觉也挺正常，这而且随时有兵三进一，然后马九进八还可以跳出来。但是这个棋呢，就是说的，给了黑方一个特别好的反击机会。那么李雪宗呢，这个在布局当中呢，应该说这个反击呢还是达到了这个预期的目的，但是可惜这招棋他没走出来，直接吃中兵。对，那不怕红方这个兵三进一吗？可能当时李雪宗啊也是对这个棋不太敏感啊。对。那么如果这么走的话，黑方是不是就有危险呢？对。啊，那好，大家看一下。那么红方送兵，那么黑方可以卒七进一，把它强硬的吃掉，红方再炮三进五打，然后黑方呢这个时候可以在车五平三吃卒。这样等于黑方呢，首先是棋子啊多了三个卒出来，对，另外呢它还有一个好处，就是这两个炮啊呼应上了，下步棋要炮二平五打象啊，如果你炮退平六的话，正好
大象，你马九进八，他卒三进一，很简单，就把这个子力得回来了。对，这样子红方还有很大的压力啊。红方这个棋不好，你抛弃平六，人家炮手用打象，你怎么硬啊？打象飞跳再打一下，飞象再打，又打，还有攻势。这红方这个子力出动太慢了，所以说这个棋呢，应该说是黑方呢反击成功。对，这里这个。所以说走到这个局面的时候呢，黑方呢应该义无反顾的把红方这个中兵呢杀掉啊，那么红方还不一定敢走这个，还要走其他相对稳健一点的这个做法。对，那黑方形势也是满意了。嗯，所以说呢，这个郑维桐呢，这个车六进三呢走的呢应该说有一点不够精细，而黑方呢这招棋呢没有走出来呢，确实也是一个遗憾。对，那双方呢具体的实战招法呢，我们稍后呢再给大家呢继续讲解。好，各位棋友，欢迎您继续回来，我们来继续欣赏他们这一局实战。那么走到这儿呢，黑方没有按我们刚才说的走车八平五，而且他选择了卒五级，他这个进攻中路的思路呢是对的，对，但是这招棋呢就是明显不如车八平五呢更加直观。他可能也防范了红方兵三进一的这个进攻。兵三进一，黑方可以马七进五。对，因为他这卒五级，啊，连续冲呢，他这个棋是很硬朗的。嗯。那么红方呢就不给对方吃兵的机会了，他马二进四。对。接下来呢，黑方又走了一个车二进三。对，长车。我们刚才说了，这个李雪松啊，在防御方面呢，确实是比较突出的。对。但是这个阵型呢，黑方呢等于不是这种防御阵型，它是反击阵型。对，你看它两个车啊都抬起来了，对，左车过和右车扼守自己的卒林。但这个棋呢，黑方呢就正如刚才唐坦给大家介绍的，他这两个马呢一时半会儿呢使不上劲儿。对，所以这个棋有一个明显的弱点，所以这个车二进三呢动作太慢，被红方车六平四啊这手头啊，黑方这个棋呢发不出力来了。对，找不着这个进攻方向。对，所以说与其这样，黑方还不如就车八平六。那红方很可能车一平四先保马，那我黑方炮五平六打，转换阵型啊。对，因为你现在这个不好动哈，那红方要打，那黑方可以向机进攻，先补一手。对，因为这个地方呢，你不要去打它。嗯，这个地方打呢，将来红方打向这个底线会有攻势。对，而且那个炮也容易丢。就拉住了，他炮七退一走，黑方可以炮二进一。嗯，红方将来呢可以用车呢吃掉他，就打完象以后呢，他将来车六平四有先手。对，还有出帅这个借力使力，而且这个三兵还能过河。所以说，这个棋呢，就是黑方可以呢补一手象，先稳妥一下。那红方也只能马四进二，将来。嗯，然后黑方再把车接受对车，然后他车二进三，再守这个卒线。那这个棋呢，就是说黑方呢这么走呢，也可以瞬机呢调整一下阵型啊。我觉得它比实战的走法呢要好。那它实战走车二进三看起来也不错，但实际上实战当中的红方车六平四一手，等于黑方这个棋啊，进攻的时候呢没有方向了，对，不知道这棋怎么进攻了。车六平四这个很明显，现在不能炮打中卒，嗯啊，你登了以后红方这个三路兵就很厉害了。对啊，而且将来有车进三捉，这还得补棋，这补也不太好补。他不补，他马一退三。对，他就直接先回来了。所以说李雪松呢，这个走这个棋呢他不怎么擅长。对，等于是双方是一个对攻战了。嗯，那红方车一平一对车，这对了也，那这个棋呢相对来讲是对了，这个阵型呢七路啊受攻。对，他也心有不甘，他继续这个卒五进一，准备就被红方兵五进一吃。对，车八平三，一吃兵。三吃兵。然后郑维桐呢走的也比较稳，他走兵五进一了，也是可以。嗯。此外呢，红方还有车进三，啊，这个进攻呢应该说也是红方占优。对，这个中兵还挺大的，黑方也是。对，当然这个中兵啊过河啊，相当于半个大子，跟半个马或者半个炮，啊都比较接近。对。黑方这个时候补一招士。对，十四进五先补一手。红方呢这个地方呢他总是怕对方啊有这个将来打象的，对，这个他不是的，下一步就准备炮二平五，嗯，打中象。对，那红方就把这个七路炮先躲开一步。
对，这儿你如果再打呢，你将来三路车呢不捉住这个炮，他就可以直接出帅了。对，黑方这会儿走炮五平三，这个腾挪还是挺不错的。红方在炮六平七，因为红方这招其实他还走的呢也有一些犹豫吧。对，因为不退士呢，他感觉这个阵型呢有点松散啊，心里不肯，他就再炮六平七，反正也是吊住他。对，那么如果黑方再炮三平五呢，红方可以考虑走车二进六。车二进六，对，红方这也挺厉害，他就炮三平四了。对，这儿等于黑方到白走了一个炮五平四，但是红方呢还是争得了这个车二进六哈。对，车二进六这招棋还是比较大，黑方不像，也就补个象。红方这个时候，红方出了一个将。他出了个将。对，这个地方他总是担心呢，对方有这个进炮啊。比如打象这些手段，所以红方呢忙里偷闲呢，他把这个老帅走出来了。对，先守一招。一般来讲呢，这个出帅呢是不好啊，容易被对方利用。但是这个阵型呢正好红方呢这一带呢右翼比较安全。对，他特别有这个马呢攻守兼备。对，应该说呢还是比较好的。最主要是黑方这个阵型啊走完以后啊，他这个时候他不知道怎么下这个棋了，他不好动。你看他所有的子全部被牵了，你看啊，二路炮动丢车，车动丢马，对，这个车动呢丢这个卒，是关键红方这个中兵太大了。对，所以说黑方呢先走了一车三平九，这个要叫将，那么红方必然要进行防御。对，那现在还打这个马啊，老瞄着你。对，他也不是很开心，他走车二进三。红方这个时候呢为了避免他对车，他就进炮打出去了。对，这时候就必须动这马了。对，这个郑维彤啊，这个见招拆招的功力也很强。对，就说这个地方呢实际上两个人都脱离棋谱了，这个六个大子在这个活动变成三手战了，双方的阵型呢也都没有明显的攻势，就是子力缠在一起，看谁这个时候呢缠的这个力量大。那么这个地方呢，就说李雪松呢就确实的感觉有一点难办啊。如果平车捉炮，他又怕他对方先手打。对，但是我感觉这个地方还是应该捉一下，捉他也可能会炮七平六先走一步，主要红黑方这两个马都上不来。那捉一下呢总是感觉要好啊。对，那我将来我再对对车吧啊。对完车以后呢，是不是对你这边还有点压力啊？或者右翼怎么腾挪？总之呢他马三进二一走呢，被红方这个炮三平九一打，正好打兵过来。这棋红方比较愉快。为什么说底下有将啊？对，将军呢底下呢是对你又有干扰，并且呢你看你这个马跳完以后啊没有脚可走。对，让红方这个子力也一下就舒展了。所以说呢黑方呢在整体上呢还是失策的啊。当然郑维彤呢这个最近两年啊这个调子特别好。往往给对手呢比较大的压力，而且他下棋呢也是比较迅速比较果断。对，所以李雪松呢可能跟他下上呢从心理上来看呢也是处于这个下方啊，没有这个很心平气和的发挥自己的这个长处。包括这个中局他可能也没有想到郑维彤在七八个回合的时候就会给他反先的这个机会。对，好，所以说呢这个棋手啊下棋当中还是要看棋不看人，心态要平和啊。这个李雪松呢倒并不是说他不平和，但是他这个错失战机呢也是显得有一些保守啊。对，炮四平一这招棋呢表面看来呢是没有什么大问题，但实际上呢红方这个时候呢啊在他兵力呢位置呢已经到位以后呢啊，他突然呢就施展了这个杀手啊。红方看到这个阵型啊来机会了，他马上就马九进八啊。从这个时候红方可以说呢展开了这个全线的这个进攻。对啊，这个捉着黑方这二路马，马二进一登兵的话那可能马八进一跳进来。那个棋比较厉害。对，因为你要是退车他将来这个还有马七进五的这些棋，所以黑方呢匆忙当中呢这就马二退四回来了。对，他加强防御。对，这样一打着马，对，红方马八进六就直接把中兵弃掉。对，等于红方呢这个马也走到好位了。对，黑方马四进五，这个中兵肯定要吃，这也很大。红方车四平五
捉，这是先手。对，黑方呢不肯直接退，他先退局保一下。这个时候呢，红方走了一个兵三进一啊。对，他就是连续动作，直接就。这招棋呢也是很有深味的哈。对。他最主要他想将来黑方要马七进六。对，这是先手，马六进七又一蹬。如果你这会儿再拱呢，他可能马六进七，然后他马七进八将，然后底下。啊，这有些偷杀的手段。有些手段。嗯。那这个棋呢，郑维彤呢是很清楚的，所以他不给他进马的先手，他先送兵。对。让你车呢必须要吃过来，他延缓了黑方的进攻速度。对，然后再走一步炮九退一。对。嗯。现在呢，红方呢就是盯着将来可以马六进五蹬象啊。这挺尴尬的，这个马回去还是有蹬象。正好这个马往回走，红方还多了马六进四。对他没办法，他只能退车。对，来解决这个啊，沿河这个危险，那红方接受退车。然后红方呢，这个时候由于这个马，你看这个马攻守兼备，他既可以往这儿，又守着这个点，红方马六进四。现在变成了红方的这个子立位置好。对。黑方呢，都到相反多了一个卒啊。对，这个地方呢，就是说的黑方呢面临着这个防守的压力。实战当中呢，李雪松呢是走马七退九，对啊，而最后呢，通过这个后马退八好一点、研究呢，嗯，黑方还是应该这么走好，这样能两马连环。对，一将呢，我可以上来、如果你再捉我什么的，我一个可以退车，我甚至将来还可以再退啊，根据需要吧。总之呢，黑方这个时候呢，应该走退这个后马，对，来垫这个马。嗯，他走马七退九呢，被红方马二进三一挑，这儿等于呢，红方这个位置太好了，全库。对，这两个马呢，就把黑方呢这个控制住了。黑方现在子类位置比较差，也没有找到好的这个防守要点。对，他实战走了一个炮一进一。这招棋呢，就是说李雪松呢是想顶住红方，不给红方空间。对，想把他这俩马赶走。红方就进帅。对，然后他退车。嗯，他就是希望把这尽快把这个卧槽马威胁给化解掉。这个实战当中呢，一定是黑方时间比较吃紧了。对。结果这步棋呢，表面看起来是很顽强，实际上看着这马还得往回退，是一个败招，速败之招啊！红方抓住这个机会呢，就是强行打象啊，这个突击的非常好。这有一个。妙手，嗯，因为你退象呢，他进马一将就把这个车抽掉了。车丢。如果你打呢，他还不影响这个马还前赴后继啊。再吃他吃中象，这两个炮杀棋。所以黑方很无奈，只好这个啊，红方接受这个少象的局面。红方又是一个先手。对，这样就白多一个象，这个残局也是。他是先把车吃了，对，换掉。嗯，换掉他还得回马。对，红方马五进六。红方再马五进六。啊。这个防守也是很困难，他索性就直接把边兵吃掉。嗯，但是红方这个三个子儿还是威力很大的，这一下底炮。潜在的这么还一个子，他杨氏。那么最后一招棋，红方是炮七平八。这是不是又是杀棋，又是这个？对，就是这个棋，如果该红的走，这一挑这个马，基本就是绝杀了。对，因为这个左右呢，这个还有马六进八，这个点也控制住了。对，这两个马也是有丢子的危险。黑方如果突将呢？也不影响他得子一将，还可以抽这个炮，将也可以抽那个马。嗯，如果你上将呢，他对方会一将；如果你走这个，他炮九退一，这个也是一个绝杀。这个正好黑方这个将位太难受了，就是双马双炮也很厉害。就说红方呢，四个子力啊，全部使上劲儿了。对，黑方这个老将呢，实在防不住了，因为黑方没有子力去防守了。对，所以走到这儿呢，这个黑方呢就主动认负了，看到这个形势呢，实在没有办法。再坚持下去了，是。那么最终呢，红方呢取得了这个胜利。嗯，啊，当然这盘棋呢，也为四川队再向前进呢，奠定了一个非常好的这个啊基础。对。好，观众朋友们，今天的对局呢，就为您呢讲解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好，再见。